车横跨在派出所外就合法。这里是机车退出骑楼实施路段，旁边告示牌清楚写着禁止停车，依规定连警车都不能停。一场冒雨找半天都找不到停车位的民众，看到后方骑楼下的警用停车格，火都快上来了。我是想知道那边可不可以停，因为都是警车在停，不知道一般民众能不能停。西门町到底有多难停车？捷运站出口附近一个机车格要当两三个用，前后交错至少挤了三台机车，还是有民众坚持要停，硬桥挪车也要挤进去。不少民众实在没地方停，钻巷弄违规停红线。不过放眼西门町和中街，一整排骑楼空荡荡，只有这一块停满警用机车，还是在捷运站出口最精华的地段，也让用路人。叫什么？方艳云。方艳云？对了。方艳云好像是上海滩第一交际花，好多男人都想得到她呢。